大家好，我是 Mr. Money 啊，本周又和大家见面了啊，明天是5月20号啊，祝大家节日快乐啊，我爱大家，哈哈，非常感谢大家一直来的支持啊，我们之前呢几周我们讲了上市公司的一些信息，也讲了行业的一些信息，那本周呢我们讲一个稍微务虚点的，不那么干巴巴的这样子的话题，我们讲讲上市的财富之道啊，讲讲有什么可以借鉴的地方。那么虽然这是一个务虚点的话题，但是我们也希望说给大家提供的是干货，而不讲水货。好，那么时间抓紧，我们来切入正题啊。首先，我们来问大家一个问题啊。这个之前我们一直会讨论的是说啊，讲到上市公司啊，那都是公司要做的事情，管理层要做的事情。我普通投资人不就是买了一个股票，有了一个代码，可以买卖吗？可以赚赚差价，分分红吗？可能这个只是表面上的因素，那么我来给大家分析一下，这个我们能从中发现点什么情况啊？首先，是对于市场风向标的一个把握，这个我们从上市的一些集合，包括上了哪些公司，它的所处的行业、所处规模，市场对它反响，我们能看到一个未来的市场的方向。第二点呢，我会之后详细的分析说，从上市及之前的我们看到的一些盈利模式。包括这个估值的这种差异，我们是否能套用相关的方法论，赚到更多的超额利润呢？好，我们来一个个看。首先呢，我们来回顾一下2019年和之前2018年整个美股的一个上市情况。这2年呢，其实上市的数量都不少的啊，平均在250家左右，然后融资规模逐年在增加。去年呢，更是上了像 Uber、Lyft 这些大佬。那么更大的大佬，比如说沙特、阿美这个世界级的石油巨头也已经上了，那么还有一些其他我们喜闻乐见的 Beyond Meat 等等。那么中国呢，中概股也上了一些比较有名的，当然包括一个创纪录最快上市、最快退市的瑞幸咖啡。那么2018年呢，我们也看到说，类似像 Spotify 和 Tilray 这种，在行业里面的巨头，包括和科技相关的这样子的企业，都能有不俗的一个表现。那么同时，其实2018年对于中概股也是一个元年，因为大量的中概股占据了全球前十的融资case 里面的5个，非常强大，包括腾讯音乐、蔚来、拼多多等等。那么我们发现了很有意思的一点，就是说自从2018年开始，整个市场上对于科技股的 IPO 就属于它的比重在大幅的上升，那么市场对科技股的追捧也能体现。那么他们告诉我们一个什么呢？如果你这个股票啊是市场不接受的，或者说不看好的，你认为你发的成功吗？就自己把自己抬上去又能有多大的体量呢？所以从这些上市的名单当中，我们已经能管中窥豹，说哎，未来的这个发展很可能是我们讲的科技股的天下。这和我们现在看到的市场上的股价的表现，各个板块之间其实是相当吻合的。那么前一步我们想多一步会得到这样的结论。那么我们再来说一个第二个话题，更深入的一个话题。好，我先讲一个比较可怕的一个事实，很多人不爱听，那就是我们都是接盘侠。什么意思呢？很多公司在上市前，其实他们都吸引了风投或者是 PE 这样的资金进入。那么之后通过 IPO，然后对公众发售，然后在二级市场上面上市，然后他们套现了，他们走人了，这些 PE。那么这些 PE 的话，如果我们看一下，会看到说，成功的案例如阿里巴巴5000倍，这个那老大孙正义一炮而红了。那像陌陌267倍，对于 PE 人来说也是一个很疯狂的一个投资收益。那我们讲最简单的或者最近的一个热门股，这个Moderna 这个疫苗股，它现在这2天股价也是从十几块、二十几块一路飙到最高将近90块钱吧。那么在这个阶段的时候，如果我们去看它 PE 倍数的话，也是从最后一轮的 PE 投资人角度来看，它也能稳赚3倍。那为什么说这个 PE 就能轻轻松松的赚取那么多的这个收益率，而我们在二级市场上面可能拼死拼活有个30%-50%就觉得很爽呢？为什么原因在这边呢？那我如果打开一下，我们会看到整个企业的一个估值其实两部分组成，一个是企业本身的这个盈利水平，我们讲的这个经营业绩，那么另外一个呢，其实对于来说是市场的总体的一个估值水平。
那所以我们就可以把它用一个公式，比如说市场估值等于利润乘以市盈率这样子一个倍数，或者说是EBITDA 乘 EBITDA 倍数这样来。那么为什么二级市场上面的票会这个比一级市场票来的那么贵，PE 能套取这么大的利润呢？那在于说，第一个，PE 也好，VC 也好，他们能享受到的是企业增长的一个收入的增长、利润增长，无可厚非。那么另外一点其实在于说，这些公司从一级市场变为二级市场，它的整体估值发生了巨大的变化。那一级市场可能完全原来仅仅是5倍、6倍最多的这样子水平，但是在二级市场上面，它可以轻松到十几倍，到甚至20多倍更多。那么为什么 PE 机构它的这个倍数能在不同的市场上面产生这么大的差异呢？就在于整个市场对于这个行业有了重新的认识和定位。那么好。我们现在来说，我们是不可能去做到一级市场，因为它的高门槛，因为它的风险很高，因为它的专业程度很高，很多人是没有机会去做到这笔的。那我们就能认命了吗？我们现在就必须等着一级市场来割我们韭菜，我们这个稳稳的当一个接盘侠啊？其实不是啊，就是我们来想一想，如果我们能做到类似像一级市场那样，我们能早发现这些公司的一些价值、行业的价值。进行一个早埋伏，那之后的话，我们是不是也可以让其他投资人来接盘？都是在二级市场，可能我没 PE 赚的那么多，但是我们也可以有一个相当不错的一个收益，是否可行？那我们来看逻辑上面、工具上面，我们是否能找到这一点？那当然还包括我们讲的主观的一些心性的问题。那我们必须很专业、很认真的去进行，耐下心子来做研究。那也包括说运气啊，你有没有运气？去做这个事情，但是最根本的，我们来讲的是我们的有没有这个能力去找到这样子的公司。那所以我们会讲到逻辑和工具。这里呢，我们来提一下经常使用的一个工具。因为我原来是做 PE 的，我投过很多个公司，然后有几个都上市，收益率都不错。那么我觉得有一些 PE 的借鉴，我们可以放在二级市场里面来。我先今天因为时间关系，我来放一个一级市场我们经常用的一个工具以找到这样子好的标的。那这样子工具呢，我这边叫一个叫 Hype Cycle，这个呢是一个叫 Gartner 的公司来制定的。因为我们这边讲未来的主要方向是科技股，那么我们怎么去判断一个科技是否将来有潜力？我们往往会借鉴这个第三方比较客观、比较准确、比较专业的工具。首先，大家来看一下这张图啊，这张图，我们会看到说它像一个起伏的波浪，那它就像一个爬山吧。那么很多新的技术在成型前的话，它往往说哦，大家发现了这个技术，大量的进去炒作去购买，好，这个它的估值水平也好，或者说是市场热度会大增。但是到一定程度以后呢，它就会过于这个投资或者过热，大家都已经失去理智。那直到后来发现实践落地的情况出现了很大的问题，那么出现很大问题后，纷纷进行一个洗牌、重新定位和梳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会进入到一个泡沫化底谷的时期，从之前的触动期到过热期到泡沫化底谷的这个时期。那么之后的话，等完全的洗牌、重新定位以后，真正的留下来的这个头部企业，它才会进入真正的一个我们讲的快速成长，成为未来巨头这样子的一个阶段。那个这个阶段，我们就把它叫为从底谷期到这个爬坡期的一个过程，直到它的这个完全的技术成熟，进入到一个比较成熟的市场，比较竞争的一个市场。那么 OK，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在我的绿色标出来的两段，一个是触动期，一个是底谷期这样子的一个阶段。那么大家会看到它的优势和劣势，我这边不给大家这个具体的去多说因为这个不做具体展开，大家记住这点就好。那么我们一定要避免的是红色的画圈的这个我们这个比较泡沫、比较这个 overestimate 的这样的一个阶段。那么我们现在来举个例子啊，这个例子呢就是美国的一个，我们拿2014年的 Gartner 的这个数据来，那么Gartner 的这个图像来，我们会看到我把红色的一个箭头标注的地方叫做云计算，相信大家都知道。那么云计算其实是2006年的时候，2007年的时候，Amazon 就已经提出的，但是市场经历了一个过热。
的预期到之后，大家互相在质疑说这个云计算到底走哪个路线，到底是否可行？那么出现这种情况以后呢，整个行业其实也面临了很多的竞争和洗牌。直到2014年，我们如果看整个数据的话，我们会看到说，OK，似乎已经到了谷底了。这个技术也好，或者商业模式也好，或者它的未来的这个盈利的前途也好，我们开始明确。那么回来我们来看一下 Amazon，Amazon 的。右边的图，大家可以告诉我说，哎，这个股价是具体什么时候起来的？如果仔细看的话，你会发现，哎，就是2014年，是不是这个时间很吻合？那么下面一张图呢，是我原来在国内投的一个叫中极旭创的公司，它做的是这个云计算的一些基础大数据中心里面的一个叫光通讯模块的一个核心部件。那么当时我们也是基于这张图，包括未来的这个行业投资的一个逻辑，有在于说，云计算的前端是在于先期的投入和基建，那么。这个大数据云计算中心的这个基建就是我们的一个亮点，所以我们投了这样子的公司。我们会看到，即使我们没有在停牌前买入，也不可能在停牌前买入。那么之后在这个后续的16年到目前的这几年的时间内，看到从13块或者20块左右吧，这个开板以后，一直到现在将近70块，这个收益率在这几年也是相当的可以，年化收益率也已经相当稳定了。所以，如果用这种方法，其实我们能看到有很多这样的实例，大家可以更多的一些综合的去判断。那么这张图呢是我们2019年数据，这个图形以及2018年的相关的这个曲线的数据。那么我们可以看一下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有哪些已经在谷底了，有些是哪些刚刚起来的，我们对应的可以在上市公司里面找一找。比如说我们在2018年的这张图里面，我们看到了。增强现实 AR 的这一块的一个这个到达谷底，可能马上转入上升期的这样阶段，那么我们就可提示我们，哎，我们这类的公司其实可以去做一个布局。那么相应来说的话，刚刚呢还有各种关于细分市场的这个分析更细，比如说 AI 它就会细化到各个很 AI 的很细分的这个领域，大家可以去进行一个关注。那么这个工具非常好用，大家可以考虑尝试使用下。我们今后会介绍更多的工具，那么今天的时间也差不多到了，我们大概就说到这儿。那么后续呢，我们在之后会讲到一些类似上市公司里面的一些企业篇，企业如何做，如何去进行相关的上市流程，以及我们如果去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投资的话，要注意点什么。后续的话，我们也欢迎大家继续收看，希望大家喜欢，记得点赞。记得评论，记得转发哦，谢谢大家，拜拜。